Hello， 早上好，5点50，闹钟一响，立马就起来了，生怕自己起不来，我设了4个闹钟。现在已经到早上的6点钟了，我收拾自己花了10分钟做早饭去了。今天早上做一个菠菜鸡蛋饼，再做一个奶香芋头饼，看到别的主播做挺不错的，今天试一试。这里是昨晚预约的小宇宙，还有0.6个小时。先来焖2杯银耳，天冷了，杯子预热了一下。3勺银耳，剩下的半包燕麦片、桂圆红枣片，倒入刚烧开的开水，盖上盖子焖个40分钟以上就可以吃了。来喝杯水，早上起来还没喝水呢，口干舌燥的。放20几克黑枸杞，哇塞，太漂亮了这个颜色。继续去做饭，给2个娃蒸点银耳雪梨汤，半个雪梨，2勺银耳，最后一点倒进去，这一罐又没有了。加60毫升的水，来削一点荔浦芋头，剩下的拿来放在冰箱里面，切成片。再来蒸个贝贝南瓜吧，我们家这个南瓜起码到了有20多天了，再不吃的话要坏了。去腩，切成一块一块的，方便盛水。放到蒸锅上面，开盖子，开关，功能蒸，时间25分钟吧。来调一点糯米粉，140克，110克的开水。完了，开水倒多了，舀点出来。直接用手了，方便点。可以了，盖上保鲜膜，醒发10分钟。看一下我的步骤。做个菠菜饼，每天为了让孩子多吃点蔬菜，真的是费尽心思啊！有没有跟我一样的妈妈？焯好水的菠菜，1袋煎饼粉，200毫升的纯牛奶，开盖子，抖音照，卷果汁2分多钟，打好了倒出来。芋头籽锁上好了，一点白糖，一点我女儿喝的奶粉，放到大碗里面好压。手上沾点水，抠一坨起来，舀一点芋头在里面。感觉我这个饼做的有点大，下次做小一点的，给它团起来。OK， 这样就做好了，稍微大了一点。开始来煎饼了，喷油，倒面糊，打一个鸡蛋，来点黑芝麻，翻个面。芋头饼包好了啊，这2个是婆婆妈包的，其他的5个是我包的，水平差距有点大啊。2边同时操作，有点来不及了。一共煎了5个，每个人1个，越煎越好了。翻下面，饼也煎好了。看看怎么样啊？感觉还可以，来点川贝粉。小米粥也包好了，早就闻到好香了。看看包的怎么样？哇塞，包的挺好的。冬天喝上一碗热腾腾的粥还是很舒服的。银耳也焖好了，胶质满满呀。胶质满满。对呀，胶质满满。对呀，胶质满满。这一碗也是啊。来点萝卜干，它会蛮好的。这个配稀饭真的是绝子啊！还有我要吃。小时候的味道，嘎嘣脆的。开始吃早饭喽！快点吃啊！好，怎么样？今天早上有没有10月？有。有10月，还要给你2000万的。2000万赞啊！哦哟，得分好高啊，赞越来越高了啊！还让我吃2个。你会吃了？你不怕辣吗？这么辣的，很辣的，文文，有点辣的。来这，文文怎么样？好吃吗？好吃。把银耳吃掉啊！银耳要是吃不完的话，下午放学回来继续吃啊，吃了就不渴了。多少分呢？这不是银耳，这是雪梨银耳。哦，雪梨银耳多少分呢，文文？无数分。无数分啊！大回多少分？10分。10分啊，这么少，太小气了。满分的10分都给你了，你还想要多少？你满分太少了。我给你3000万分。3000万还没问多少分呢，越来越高了。昨天2000万，今天3000万，明天呢
明天是4天哇，后天呢？那就55，后天是5天哇。好的，得分越来越高啊，都是千万级别的增长。妈，妈，你来了？那么早啊？现在都不能睡觉了。你下次来的话，下次来就不要吃早饭了哈。现在我妈妈你品嘛也过的，现在我那边不知道。每天都弄了嘞。我妈送乐乐去坐公交车。拜拜。拜拜。妈妈好吃不？好吃，辛苦了。多吃点哈。这个饼文文和印尼一人吃了2个，太厉害了。不要。不厉害。这个菠菜饼放了点芝麻，特别的香。2个娃一人吃了1个。妈妈，爸爸，拜拜。下午见，宝贝。爸爸，下午见。多喝点水哈。每天都吃的特别的饱。再去刷个牙，带着牙套，每次吃完东西都要刷。带婆婆妈去种睫毛。我们俩做好了，我洗了个脸，然后妈妈做了一个睫毛，看看怎么样啊？眼睛瞬间又大又圆，年轻了5岁啊！